块较为平整的地面后，阿强沿着规划好的路径开始向下挖掘出地基坑洞。虽然这项工作会耗费一定的体力，但好在越往下挖掘土质越松软，这让他的挖掘工作变得相对轻松一点。没多久便挖出了一条约为半米深的基坑。完事后，他来到森林中，挑选了一棵较为笔直的枯木，将其用手锯切割成木段，便可将它们搬运回营地。待他收集到足够的木头，接着就可以将它们依次插进基坑中。然后再用沙土回填夯实，这样就能形成一面牢靠的墙体。另一侧的墙体也是如法炮制。待他固定好庇护所的墙体，就这质量在上面荡秋千都没的问题。完事后，他锯来2根较为长一点的木头，将它们